因为那时候又在订外卖。他那个 assignment，我录了，就是因为早上我录了一期早餐的视频，然后这个饭团就是没有录进去，然后中午刚才上了2节课，都去买了一个饭团来录一下这个饭团。还有早上那个视频就是这个饭团没有录进去，我碎碎念说了很多次这个饭团没有录进去，然后早上起来的时候也是一脸懵逼。然后还剩了半个土豆丝饼没有吃完，因为最后太油了，真的有点吃不下去了。然后还好，就是因为这个饭团，他们家饭团就是外面的米都很软，然后很容易散，很容易掉。然后早上的时候就是掉到衣服上来，我吃完之后就是暂停了一会儿，然后去整理了一下，要不然整个视频早餐的视频我都录不下来了。这样子的，它里面是一块很大很大的里脊，还有就是土豆丝和咸菜。找不到。你们在干嘛？应该是，他们每个礼拜星期几更的？不知道。他每个星期几那更了以后，应该每过多久他们那个根本会直接就会发出一个视频，你要存下来，然后马上就要删掉的，因为把这个因为网盘这个传很嘛，每个月都删掉的。我当初那个晒的都挺喜欢看。因为它就是很容易吃的时候散掉，我和室友都叫它饭散的。嘴巴还油乎乎的。是吗？你说我吗？吃过之后啦。哦，对，嘴巴还油乎乎的。如果要考试或者是下雨天，绝对不能吃它，这会影响心情的。本来就是嘛，我还记得上次大一那时候开运动会，早上吃的是这个，你还记得吗？你们？我记得很清楚。我反正有段时间天天吃这个。不是吃鸡蛋饼吗？后来吃包子，宝哥。这个一开始大一开始。哦，大一开始我们吃饭团比较多。大一开始我鸡蛋饼和包子都不吃了，就吃这个。我吃旁边那个鸡蛋饼，但是吃这个饭团真吃了很久。我这学期很少吃这个。妈，这个辣椒一点了。这个好硬。我们第一次吃这个的时候，大家不都说这个有一股药味吗？他们家里脊就是秘制的，他们家。最近好一点了，以前真的挺。他们里脊是2.5块的，还是2块？2.5了。2.5块，它本来是整个饭团是5块钱，后来涨到了现在是5.5块嘛？对，5.5块。都被我吃完了。不行。好的。你就用完吃好了，吃在这儿。然后还有一点那个油条的碎。早上录那视频真的太让我伤心了。我觉得最好吃的就是饭团，竟然没有录进去。爸爸。然后又没有吃完，太失败了，气不过，我一定要录一个饭团。大哥，你这个网页刷新一下好不好？你一直在这里刷这里。二维码实际上是二维码刷。对不起，不吃。它卡住了。你就太辣了，简直要拿去天性。我的嘴巴破皮了，好痛啊！
拿那块特别软，你拿那块粉特别。下面还好，这个没事，上面真的粉特别多。会吃快一点，要冷掉。早上那个真的吃到最后全部都冷掉了，尤其是我剩的那些，最后油条啊、那个土豆饼、麻球，油掉有的东西冷掉，真的吃下去挺难受的。我给它吃了。好爽。这个很油，不过很好吃。爽吧？我这边还有那边2块。这个还吗？嗯。你要吃？现在要吃吗？是吗？你吃完了吗？给我剩的吗？那么多啊？没有，就3块。老包2块。真的假的？老包2块，我1块。我可能有点辣的味道。哎，上面2块是辣的对吧？还有1块是老包就1块辣的。还有2块，两块辣的。2块辣的。是有给我投食的，基本部的鸡排。不应该稍微放。我说你在干嘛？我喝一下。为什么杨那个很什么？跟谁？好像是跟说跟关系。黄影在哪？黄影肯定是在呀。他只能你直接搜他，搜一下朴海镇那个影迷会好吧？不是粉丝会好吧？朴海，关朴海镇什么事？谁演的？孔佑。就孔佑啊！我那天看到的他不是朴海镇。是那天黄颖在看的吗？对。我一时半会竟然没有想起来他是谁。跟那个谁啊？这是甘梅味。薛公灿啊，这什么？薛公哦，对，就是那个薛公灿。哎呦，你喜欢的不是？我喜欢。孔佑怎么说？年纪稍微大。他长得很白。我想到那三圣母。哪个是？这不是薛公灿吧？不是，薛公灿挺好看的。就这个。我知道他长什么样子。但是你就不说他的德行。我大概是整部剧都不喜欢，因为整部剧都不喜欢，那些都不喜欢。为什么？这个剧情不喜欢这个剧情，我主要是我看这几集啊，都有点不太开心的感觉。我记得最后好像是那个豪杰春香他们出现了，你们知道吗？梦荣和那个春香出现了。这样子啊？A 站。豪杰春香是真喜欢。对。真心喜欢。看完再说。他那个剧情也很喜欢，不知道我感觉挺多。其实一开始他播的时候我没怎么看，我是后来在我同学家里看了之后才喜欢上的。我从第几集开始看的，然后他后面就好像可能是什么时间回播，我就把前面时间补回去了。
还有一块辣。再不抓紧点一起看吧。为什么不点不拉88分钟用一集？我靠！下次不行。熟悉的 TV， 就是放1988的。谢谢 A 站。对，我看完一下子，你在手机上下。好想来这个。好吧，88分钟一集，看完我们直接上课都迟到。像我啊，我今天几点钟走的时候？2:40，哎，40，我吃了一半。好啦，吃完了，然后你们就看这一期糟糕的早餐特辑。今天给大家录的早餐，这边是一个饭团，一根油条，一个麻球，一个蛋黄肉粽，一个梅干菜扣肉包、紫薯包、土豆饼、酱香饼，还有点生菜给它夹进去。大家早上好，其实我刚才吃了一个饭团，可是视频没有录进去，我真的好气，不能给你们展示了。这饭团真的很赞，但是没录进去。还好我刚才暂停了一下才发现的，真的好气啊！我刚刚吃了个饭团，吃这个粽子吧。现在在录。这个是蛋黄肉粽，他们家肉虽然不大，但是那个油挺好吃的。吃这个酱香饼、酱饼，我的最爱。再吃酱饼，酱饼是买了3块钱的。
刚才那个饭团真的可惜了，他们那个肉真的超级大一块，但是饭团的外面的饭容易散，然后刚才好像就是掉到衣服上嘛，然后我就停了一下，吃完之后，唉，没想到没有录。这个我买了一点生菜，把它夹进去。然后吃这个梅干菜的肉包，这个包子挺油的。他们家我最爱的是粉丝包梅干菜和紫薯包。吃一下油条。
我还是一直沉浸在饭团没有录下来的悲伤里。吃这个土豆丝饼吧，它是这样子的，土豆丝里面是外面是绿的，我加一点海鲜酱上去。把心放这。看，加了一点海鲜酱。等下再吃吧。吃一下这个紫薯包，然后它馅，紫薯的馅。然后上一期的时候看那个评论里面有大家说让我以后不要把那个食物举起来，然后我是想在这里问一下大家是一点都不想看到食物，还是说我举得太频繁，还是说这个镜头举得太近，或者说我咬了一口再举起来就不好看这样子，我也不大清楚，问一下大家。吃这个紫薯包第一次让我吃出就是感觉就在吃麻辣烫里面的紫薯丸，毕竟都是紫薯的，可是真的很好吃，而且这个1块钱一个。
肉吃吧，吃这半根油条。好。最后来吃这个麻球。这个盆是我双11的时候买的。我还是蛮喜欢它的，因为只要洗一个盆就够了。它本来是好像是做鱼头还是剁椒鱼头之类的那种盆子，很大一个。
一点豆沙馅。这个我剩下了，吃不下了。感觉一整个早上都被饭团没录下来的阴影给笼罩着。脸都变形了。好啦，今天就吃到这里了，这个吃不下了，有点冷了。那个饭团没有录下来，真的好可惜啊！唉，今天话是不是很少？都在嚼东西。